人气话题来看到，受到东北季风增强，再加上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北台湾风雨持续的增强。基隆海洋大学有学生目击到海浪一度越过了堤防，而在市区风雨也十分的强劲。北市文山区兴隆路一间连锁速食店的招牌被强风给吹落，砸损了3辆机车。气象粉专更提醒北部地区的民众要有坏天气可能会一路到连假的心理准备。海面上掀起层层巨浪，浪高甚至越过堤防冲上路面。有学生在海洋大学目击这一幕，直呼浪真的有够大。在基隆万木山一带，海浪同样猛烈，浪花不断涌上岸边。新北市野柳这一带也掀起大浪，不止在海边风雨藏尽，市区也很有感。北市文山区兴隆路上一间连锁速食店招牌不堪狂风吹，整片直接砸落在地，所幸没有伤到人。还有砸到人吗？摩托车砸到摩托车，几台？刚刚那个。不止雨大风也强，有民众在新北市汐止地区撑伞，却被吹到开花，人也差点站不稳。新北溪也因连日降雨，溪水明显上涨，变成黄河。受到东北季风与风神台风外围环流双重影响，多县市降下豪大雨。粉专台湾台风论坛更指出，未来3天北部宜花持续紫红一片，很有总雨量破千的气势。即便周3过后，共漫效应逐渐退去，但光靠东北季风的吹拂，北基宜的雨势仍然相当明显。北部人要有坏天气，可能一路到连假的心理准备。东北季风开始有了增强的情形，而且它马上的就接手。非常麻烦的是，几乎就在原先共伴效应的这几个地方，有机会连续性的降雨，至少超过5天到7天。接下来还可能有连续性强降雨，请民众务必要小心防范。接着报道。